梁玉蘭夫婦年輕時種花生、甘蔗、地瓜等雜作為生，偶爾養豬養牛幫助家計。一、二、三。你給祝福伊母親節快樂啊！你講，祝福你母親節快樂。我不管你。牽手啦，牽手，不是握手。唔知啦，牽手，牽手，交你好啦。你也交，牽手。儿女成长后各自在专业领域发挥长才，两人担头轻了，偶尔养几头牛排遣时间。